你们都知道我有多爱 Ryan Johnson 这个导演，无论喜不喜欢他所拍的星际大战电影，无可否认的是 Ryan Johnson 知道如何跨越各种电影类型，讲述一个跳脱框架的故事。无论是黑色电影、科幻片、悬疑片，他都力求在满足观众对于类型的期待之余，同时也解构那个类型的老梗，更能在善用一整群演员之余，创造一个又一个深植人心的角色。前几年推出的峰回路转可说是一个极佳的例证，处处让人想起悬疑大师 Agatha Christie 的巧思，却能拍出一个充满原创性的故事，更是让 Daniel Craig 向只透过007认识他的观众们展现他一直都拥有的喜剧功力。如果你想知道我对于那部电影的完整评价和解析，可以看看我三年前的影片。在这样惊人的成果下，许多人当然期待大侦探 Benoit Blanc 的回归，如愿以偿。第一集上映不久后，就得知导演已经计划好几部续集的消息。但是，一部惊人的电影续集往往会有后继无力的惨况。然而，这次即使换在 Netflix 上架 ，Ryan Johnson 再次证明他可不是省油的灯，直接把油门吹到底，让峰回路转抽丝剥茧，犹如连珠炮一般向观众发射接二连三的惊喜。大家好，我是超立方，感谢点进这部影片的你。如果你初来乍到，直点是订阅就可以加入这个邪教。我们都会在第一时间做各种必看影视解析，快来一起跟上。峰回路转，抽丝剥茧，可说翻新了 Agatha Christie 经典的无人生还故事。一群背景迥异、各副色彩的人物被邀请到一座小岛上，但这次他们是被一个古怪的科技亿万富翁，由 Edward Norton 所饰演的 Miles Brown 所邀请。只见他们一个个收到一个藏了好几层机关的箱子，在解开之后才终于拿到邀请函，就这样踏上这场神秘的游戏。这时，第一集的主角神探 Benoit Blanc 也被这个素昧平生的富翁邀请，一行人于是来到岛上，准备解开 Miles 所准备的谋杀之谜。乍听之下，可能跟前几年我也很爱的游戏业杀必死很像。不过我不得不说，这部在各方面都让那部电影相形失色，不仅在喜剧程度上足以比肩，更是充满缜密铺陈的线索以及曲折离奇好几倍的转折，让你在晕头转向同时，却又能看到每次推理背后的细节。电影起初节奏比第一集稍慢一些，第一集几乎是从第一场戏就直接进入推理，这一次则在宾客们达到岛上之后，缓缓地让我们看清楚这个狂人亿万富翁所打造的天堂。而且 Netflix 端出了上集一倍的预算，十足在每个画面中显现出来，从服装到场景设计，一切都是如此浮夸，就连现实世界的亿万富翁也可能会为之却步。但是就像个施了魔咒的迷宫，你会为了目不暇给的美景而忘了自己早已迷失其中，只想要一层一层地深入探究这剥离洋葱。这一段铺陈也透过对话和动作来让我们熟知每个角色。半个小时过后，你已经深受这群令人鄙夷却有可爱的人物吸引。 Ryan Johnson 前几天在与捍卫战士独行侠导演对话中表示，自己写故事总是从架构开始，虽然这次是一个经典的悬疑电影，但是终究能抓住观众注意力的不是推理或线索，而是其中的角色和戏剧张力。而这样的拍片哲学也贯穿整部电影，这些角色华而不实，趋炎附势，装模作样，又全部都城府深沉，你忍不住想要更深一层认识他们，却又绝对不会想要跟这群人做朋友。这一切都与有如刘姥姥入大观园的 Benoit做出戏剧性和喜剧性的对比。 Daniel Craig 在第一集就十足发挥的美国南方绅士魅力十足不减，再次与一群富得流油的混账中穿梭自如，却又碰撞出犹如初出茅庐的笑料，跟着他惊叹这些奢华的毫无道理的建筑和摆饰，混入这个有着多年交情的小圈圈，在格格不入的同时又做出一些高格调的嘲讽，实在是令人百看不腻。这里 Daniel Craig 真的完美展露这个角色的层次，不卑不亢却又不太过认真看待自己，还不用开始推理就能感受到他的气场压过所有人。在同样的访谈中，导演也表示福尔摩斯或者 Agatha Christie 的 Poirot 这样的侦探主角在故事中往往是犹如神的存在，可说是置身事外的沉着推理。相较之下，他透过 Benoit Blanc 想塑造的正是一个在故事中真正有自己所在乎的事物，将自身投入风险的主角。当然其他所有配角也毫不逊色，甚至更胜同样星光熠熠的上级。虽然没有渣男美国队长这样强烈的反差，但每个人都有各自发光发热的机会，更在强调每个演员为人所知的特色同时，反转众人对他们的印象。延续上集主题之一，峰回路转抽丝剥茧，继续嘲讽那站在顶端与世脱节的1%。上次是嘲讽旧世界权贵，这次则是近几年崛起的暴发户。Edward Norton 的科技大亨明显是个山寨版的 Elon Musk， 靠着怪异的魅力和超出想象的点子崛起，似乎是想要让自己的事业贯穿生活的所有面向。满口大话，想要留下传承千古的发明，却又不见得真的
有能力执行，而他更是硬要用艰深的词汇，每次却都用错，让人因为他碰风又坚决的神情哭笑不得，讽刺着现实中靠着大话以及迷人性格来迷惑群众的掌权者。就像容我再度提到这个人 Elon Musk， 一直引用沙丘作者儿子在他死后所写的外传，殊不知这些外传有绝大多数时候都误解了沙丘的本质和主旨。许久未见的 Edward Norton 让这个角色掌握在荒谬却又现实的可怕的边缘，让你心想着要他赶快去死一死，却又想看到更多表现。其他所有人也同样掌握这样近乎卡通化却又栩栩如生的调性，就好比你那个时不时让人翻白眼却因为和他相处的太有乐趣而难以摆脱的朋友，同时也都一个个建立他们想谋杀 Miles 的动机。 Catherine Hahn 在汪达幻视令人难以忘怀的 Agatha 之后，在这里饰演一名政客，那焦虑时时在表面之下沸腾的情绪，加上有点厌世的中年危机性格，让人不得不怀疑他究竟藏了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 Hamilton 惊为天人的 Leslie Odom Jr. 则是 Miles 的左右手，一个沉着的科学家，多年来忠诚研发老板天马行空的荒谬点子，却隐隐透露出敢怒不敢言的怨怼。 Kate Hudson 则是扮演那种因为出名而出名的虾妹，时常自以为有什么惊人大发现，对其他人来说却只是理所当然不需要明说的事实。她时时刻刻欢欣雀跃的表现，空洞的自满以及夸张的反应，都一再强化这个再熟悉不过的空洞完美形象。而电影更是透过她讽刺那些在现实世界中毫不考虑自己言行后果，在冒犯到他人之后只试着以不知者无罪或者大家太过敏感来脱身的人。再来 Dave Bautista 则演出一个肌肉棒子实况主，时时刻刻都带着一把枪，同时也是个卖来路不明壮阳药的男权主义者。这里他再度展现他脱离摔角圈之后一再进化的表演艺术，表面上这只是一个经典的 Bautista 角色，但是在这样纠缠的肌肉底下却藏着深不见底的不安全感，也不让人忘记打电玩这种简单的初衷在名声和权力腐化之下会变得多么扭曲，犹如融合了 Joe Rogan 以及某些只想兴风作浪的实况主。事实上这部电影诸多角色都讽刺着现代反政治正确的风潮，大摇大摆地挥舞自己有意无意的轻视心态，但是 Ryan Johnson 从来不会用批判说教的角度来呈现这些角色，只是让我们看到这些人的荒谬，也不禁些许同情他们已经无法重回现实的心态。最厉害的是这些塑造同时也对应到这部电影的片名以及核心主旨剥离洋葱。人类的确是复杂的生物，但许多时候我们愿意为了自己对一个人的喜恶而忽略明摆在眼前的事实，误以为要剥开一层又一层的洋葱才能找到真正的动机和真相。然而现实世界许多荒谬甚至带着恶意的行径根本没有什么更深层的原因，我们就这样被一层又一层的华丽包装给吸引，忘了这包装其中的空洞，或者如神探 Benoit 自己所说 A donut hole in a donut hole。 不过在这些角色中当然还有永远充满神秘吸引力的 Janelle Monáe， 在这里饰演比 Benoit 还要更格格不入的 Andy。 我们从一开始他像亚历山大一剑解开绳索的典故一样用锤子敲开解谜箱的那一瞬间，就瞬间明白这个角色身为 Miles 的前伙伴并不会像其他人那样对 Miles 打工作揖。在电影前半段他更是几乎不发一语，与其他人永远有着一臂之隔，他为什么似乎对一切都如此愤怒，他又为什么会来这场自己似乎根本不想来的聚会。 Monáe 在这里完美展现他多变的演技，随着他也一层一层被剥开，我们逐渐明白这角色的悲剧性，意会到他的故事是个真正会让人流泪的洋葱。虽然也许没能让观众们像上集的 Martha 这么投入，但同样也展现出 Ryan Johnson 对于受到剥夺的人们所展现的关怀。峰回路转抽丝剥茧这一大锅洋葱汤在每一场戏都让我们感受到演员和导演在拍片过程中的乐趣，而这样的乐趣横生极具感染力，让电影从头到尾都让你恨不得找更多人一起享受，其中甚至有多数喜剧都不是透过言语而来。 Ryan Johnson 也许是透过一个特写一个剪接一样能塑造出其他作品花了一整段戏码铺陈才能达到的笑料。有些人可能已经知道我看电影超没反应，笑点也是高得像机器人，但这部电影有好几处让我大笑出声甚至拍手叫好，着实在这个商业大片越来越呆板的时代提醒我们一部电影好玩的重要性。但是一部推理片可不能只靠着古怪角色和笑点撑起，在 Ryan Johnson 对于这类型的热爱之下，悬疑的元素可是一点都没有少。在前段铺陈结束正式进入正题之后，这部电影如云霄飞车一般丢出一个又一个转折，其中多数甚至更胜上一集的精妙，而中段大回转更是让我们回头看到事情部分真相，实在令人目瞪口呆手心冒汗。虽然这一段有那么一点长，但是一点都不损张力，当镜头让我们看到另外一个角度时，你只能呆坐着怀疑自己前面怎么可能错过那么多线索。这类侦探片在英文中也被称为 Who Done It， 也就是谁干的，这个谁在最后揭露之后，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过于简单甚至反高潮，而从这方面来看这一次的揭露转折的确是没有上集那么惊喜，但是在仔细
思考之下，或许这样反而更加深这部电影剥离洋葱的主题。 Rian Johnson 最大的特点就是懂得反转观众期待，他就是利用我们电影小说看多了之后原先预期的故事发展，以及我们那种这一切绝对不会那么简单的心态，来架构这整个故事的幕后真凶，一层一层的抽丝剥茧，却发现答案早在一开始就摆在你眼前。其中 Benoit 对这样真相揭晓时超爆笑的失望情绪，更等同是在对观众对话，事实明明就摆在我们眼前，我们却因为追求高明漂亮的收尾而不断忽略线索，最后才发现观众和 Benoit 全都打了自己一巴掌。而这样的安排更是完全没有作弊，如果你看第二次的话，会发现所有线索早已摊在光天化日之下，有时候甚至是明显的堪称愚蠢。我说认真的，如果你已经看过的话，我就给你手机和杯子两个提示，让你回去重看一下，就能发现其实都明摆在画面上，这里没有什么罗生门的多角度混淆， Benoit 最终推理所需的线索都早已在电影前半段展现出来了，只是我们都忙着惊叹其中的转折以及机关，根本没有发现白纸黑字写下的答案。许多人说最好的推理故事就是要让观众也能一起抽丝剥茧，而不只是因为神探的才智而惊叹，越来越多推理故事似乎都忘了这一点，忙着把关键线索藏起来，好让最后的揭露越惊人越好。但这部电影反其道而行，从头到尾都不欺骗观众，反而是让观众被自己蒙蔽。你或许有听过契科夫的枪这个潜规则，也就是如果你要在故事开头摆出一把枪，这把枪最好就要在电影结束前击发。而只能说峰回路转抽丝剥茧早已不是用契科夫的枪了，根本就是契科夫的连发核弹，所有的细节每一句似乎别有用心的台词或小道具都会在电影结束前有所收成，接二连三的回马枪把观众打成蜂窝。而这样的推理过程更是强化我刚才所提到的电影主题，许多人如此着迷于那些亿万富翁、政客、网络红人的靓丽外表，又或者急忙抨击他们所犯下一层又一层的错误，却全都将人性根本的愚昧摆在一旁。蠢蛋进化论确实正在发生，但并不是因为人们变得越来越单纯，反而是人们想的太多，把一个剥离洋葱看成上代拆分结构的精妙机关。三年前峰回路转似乎就带着某种吓人的预言性，而三年后续集一点也不逊色，尽管是在几年前就写好的，在最近 Andrew Tate Musk 接二连三自爆的时代，不禁令人怀疑 Rian Johnson 是不是有什么时光机器，或者他的那部回路杀手根本就是个自传片，不然怎么能够提出如此精准的讽刺。峰回路转抽丝剥茧，透过一个精巧机智的经典故事类型解构了无脑至极的现代乱象，与此同时更是带出一部值得重看好几次肯定会名留青史的故事。说实在话，如果 Rian Johnson 和 Daniel Craig 这两人决定从此以后只拍 Benoit Blanc 的故事拍到退休，我是完全不会抱怨的。现在这点画面上连接看我最近做的30000字电狱判客边缘行者解析，或者是我之前对峰回路转第一集的解析。我是超立方，我们下部影片见。